浓浓杂志的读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郭采洁。今年的快要结束之前呢，我有一个很重要的电影在台湾要上，叫做《寒蝉》。那除此之外，在为明年的新的作品做准备，以及我现在应该在休息的阶段。爱，任何爱的关系都是让我唯一可以放松的时候。今天，尽量不要。比现在长一点是必须的。可能是60/40吧，演戏60。非常主动。还没，因为最疯狂应该就是结婚，看到他就很想笑吧。哦，三个都有耶，不同的阶段。早上5点开车回家送弟弟上学，我觉得生活很辛苦，所以我希望大家身边都有很真诚可以爱你的人。